比如说看到牙龈是牙龈白色的话生病哈，桃红色是70分，啊牙龈没有鲜红色，在欧美都不一样，像在欧洲它有167种，在美国跟日本有134种，哦，那台湾进来入主台湾扣关的这个犬种是99种，哎，99种包括台湾本地的那个哈，原生种台湾土犬，是这样子。我个人因为不大的话就比较没兴趣，我养过大概50几种的狗，那超大型狗总共14种，目前进来台湾出现过的超大型的犬种有14种，那所谓超大型的犬种就是它体重啊，比如说35公斤以上，肩高啊65公分以上，它归类就是超大型，超大型狗这样。会近亲繁殖，它就会缩小，就不会大，所以我们一直要去寻找嘛，去追求嘛。所以比如说现在有最大的啊，比如说大丹跟獒犬，我有最大，啊那比如说其他的狗是不同时段，以前我们玩过的那个圣伯纳比这个獒犬还大，以前我玩过那个大丹比这个那不是大而已，那大很多，它骨架大它一倍，身体大它大概20公分，那个都有100多公斤，因为这个大狗它拉力，它瞬间拉力很大了，那你这个牵这个狗还是要有点技巧啊，比如说它现在要追猫啊，你这个手就不能乱抓它的颈带，因为你手一扭，手指头会扭断，那所以都用拉着，那拉着瞬间拉力，你就比如说要做弓箭步啦或什么的，你要把它驱离，它就攻击了。哦，咬在大手背它那个是刚好土佐犬咬到，一咬是它那个犬齿是手背从上面穿透到下面，那个血是用喷的，那个住院住了一个月之后啊。手背就萎缩了，对对，因为它肌腱扯断，对对对，肌腱扯断，所以手就萎缩了。在国内没有，绝对没有一家医院有超大型狗的狗笼子啊。你比如说超大型狗，你今天生病了，你到医院就医兽医只跟你配合他做基本的处理之后，然后你带回去。国内绝没有一家有超大型狗兽医院的那个专属的，比如说它的犬舍啦、笼子啦都没有。不需要这方面，你饲主只要你专业可以突破什么都可以自己来。你像我自己可以开刀，可以打针。超大型狗它食量是人的9倍了，对。那这个9倍要怎么算呢？很简单比如说你一餐是吃2碗饭。你18碗你拌牛肉18碗的量给它吃到一次就干光了。那我们基本上对狗是不关不绑，那它有时候会跑进来客厅，跑到房间跟你一起睡。狗基本上一般的犬种它大概有3岁至5岁小孩子的智商，所以你当成小孩子在互动，你可以达到基本上的管理目的。比如说他时常乱叫，叫的时候你报纸稍微打一下，有声响他会怕又不会受伤，打了3、4次他就知道叫就会被打，他就不叫。那在家里他乱大小便，你跟他，你马上在5秒之内把他纠正，把他骂，他就知道什么意思。那他就会屎尿会憋着出来大便，那出来大小便我们就随身带着报纸跟塑胶袋嘛，就是一般垃圾把它包装好再带回去，在它的第一的视力范围之内，就是它吃跟睡的地方它凶得非常恐怖。它的那个视力范围，就是地域范围有分2个，吃跟睡是第一个它的视力范围它一般正常活动的范围内，那就第二视力范围。那离开第二视力范围，基本上就不会凶。离开第二视力范围会凶的狗很少。对，你要有个
就是作业的流程啦，啊，比如说，每一年夏天快到了，你要打疫苗，啊，那你看到它现在，比如说啊，夏利了，你就是，要搞清楚它是肠胃性的肠炎还是病毒性肠炎，啊，还是体内虫太多，啊，那体内虫又太多虫，比如说有五六种，啊，那蛔虫啦，啊，这个啊，鞭虫啦，哈，啊，钩虫什么一大堆，你要搞清楚这样子。预防针是基本上是狗是每一年要打一次的，啊，那因为照顾这种狗就是说，你没有给它碗的话，它就好比我们人会肌肉萎缩，啊，你比如你关在那个很小的笼子啊，啊，给它运动量啊，它就会萎缩这样子。